穿白色的上衣和黑色的裤子，哥哥穿白色的上衣和黄色的裤子，弟弟穿白色的上衣和咖啡色的裤子，姐姐穿红色的上衣和白色的裙子，妹妹也穿红色的上衣和妹妹不穿白色的裙子，她穿绿色的裙子。我穿白色的上衣和黑色的裤子，哥哥穿白色的上衣和蓝色的裤子，弟弟穿白色的上衣和咖啡色的裤子，姐姐穿黄色的上衣和白色的裙子，妹妹也穿黄上衣，妹妹不穿白裙子，她穿绿色的裙子。